那个城市部分的话哦，你们可能就要在接下来哦，你要知道哦，加上这两个按钮嘛哈，然后呢，我们刚刚写的城市它会放在这个 Visual Basic，所以慢慢你要习惯这个环境，因为以后写 VBA 都是在这边写，那它录完的城市也好，或者是说呢，我们将来写的城市也好，都会放在模组里面。所以，如果假设这边里面是空，对不对？如果你要打开里面的程式的话，很简单，你就找到什么 Visual Basic，然后打开之后的话呢，找到这个模组里面的 Module 一，可能是 Module 一的，可能是 Module 二了啊，你把它点两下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刚刚录制的两段程式就出现了。那当然，第一个哈可能遇到的问题就是字太小，因为你会发现，哎，这个字这么小哦。因为它九号字，所以理论上习惯都会先把字放大。工具、选项、撰写风格，哦，把它改成大概至少12号，看起来也比较舒服一点。好，第一个。第二的话呢，哈，各位可以看到那个单引号开头的，哦，只要是绿色字都是所谓的注解，注解的话就是不会执行哦。那你会想说这加这个好像怪怪的，所以一般习惯我会把这个删掉。好，那删掉之后做什么？我自己加注解。那怎么加注解哦？因为刚刚我们是三个动作嘛，有没有还记得吧？Tab 键一下，所以这边单引号开头，第一个动作什么？我把游标放在哪里呢？放在一二储存格。所以哦，底下这一行是什么？游标有没有？所以游标放在一二有没有？储存格。哎，然后你会发现哦，因为单引号开头哦，所以呢，它这个地方哈就变绿色字了，也就是这个是写给你看的，这个叫注解，单引号开头的注解哦，明白？哎，所以你会发现底下这一行哦，就指的是什么？range 12.slate，在 VBA 程式里面就写这样，就是游标放在一二储存格里面。那第二件事情的话呢，哈，有没有？还记得吧？第二件事应该什么？我们输入公式吧，因为我们是游标放在一二嘛，然后上面打勾嘛，哈，所以是输入公式。哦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输入公，我简单打一下。那因为这个注解是写给你自己看的啦，所以其实写多写少倒也无所谓。啊，之前有同学喜欢写很多，叭叭叭打一堆，没关系，主要是写给自己看。那再来的话呢，下面这一行 selection 就选取区，有没有？Selection 点 Auto Fill，Auto 点 Auto Fill 就是一个动作，叫自动填满，有没有？所以呢，我们第三个动作是什么？哎，快点那个空点两下，哎，所以呢就是向下填满，反正这个简单向下填满资料，OK，好，这样子，那你这样的话，destination 就是这个范围，所以哦。录制句集加上注解的好处就是哦，将来你也有知道说哦，原来我这个句集到底做什么动作，然后呢，也可以借由录制句集的过程哦，去学习以后如果有些程式你假设要自己写的话，你就不需要录制了，你自己写也可以啊。也就是你将来写这些程式，在 VBA 里面就是这些动作了。所以呢，有些地方程式不会写怎么办？没关系，录的时候再来改。可不可以？可以，OK，好，那清除也是一样。清除的话，第一件事其实也是跟这个一样嘛，游标放在一四，有没有？一二储存格嘛，哈。然后呢，Ctrl Shift 向右向下，所以二的话呢是什么？Ctrl 加 Shift 加向下，有没有？Ctrl Shift 向下有没有？然后按 Delete 的话就是，三 Delete 这样子就很清楚嘛，一二三。所以哦，以后你程式不会写，拿来这边抄就可以了。OK，好，所以最后的话就是把录好了句集程式再加上注解啊。另外，当然你可以参考一下那个云端白板上面了。其实我云端白板上面，其实也有那个。在第几页啊？第12页这边的哦，有类似的，有没有？你也可以大概参考，甚至你可以把这个 Ctrl C、Ctrl V 贴到那个模组里面，一样可以去撞它，都不会有问题哦。
那因为今天哈、主要是开个头啦。那下一次开始哦，我们就要除了录制之外哦，就要自己来写喽。那等于是又更上一层楼了哦，所以请各位呢回去的话哈、尽可能的把今天所讲的，除了要会之外哈、还有个重点一定要熟练，因为我发现很多同学哦，最后其实不太用得出来，大部分都是因为不够熟练。那怎么样能够熟练？反正想方法，上班尽量呢有一些 data 你就拿来用用看嘛，枢纽分析表、枢纽分析图哦，像 test 函数，反正上班。如果也会用到也是更好，因为反正上班嘛，对啊，上班都还可以练习的话，那顺便还可以练功，所以有些同学很聪明，上班时候就练功练得很厉害，对啊，增加自己的实力啦、OK， 好，那今天的话因为时间的关系啊，不然我们今天就先讲到这里，那如果你们有问题的话，突然想到你也可以在 YouTube 下方也可以留言，我如果第一时间看到问题不是很复杂，我也会第一时间回答各位，OK， 好，那今天的话我们就先讲到这里好了。OK。